这是他上来的航空餐，然后这是米其林的餐点。今天非常特别，是兰诺在我旁边，然后我们刚才在聊工作的事情，然后他等一下会捕捉一些我吃东西的画面。兰诺 OK 吧 ？OK 啊，没问题。需不需要麦克风？大家好，我是兰诺，我也是一个 YouTuber， 但我现在在工作。对，我跟老爸今天分享同一个办公室，我们今天办公室都在32000公尺的高空上面。没错。对，很棒。谢谢老爸。我需要怎么做，你会捕到更好的画面？我只是要拍你手部的画面就好了。对。那我把这个拿起来。好 ，OK， 没问题。等我一下，我先把麦克风夹好。然后这时候通常呢，我们就会把这个夹在身上，然后因为兰诺他需要手部的画面，那我们可能会把这个拿在手上，给大家稍微看一下。那其实星宇啊，我觉得他的餐具好像蛮多的，他有用这个包起来啦，用了一个这个质感就还好而已，我必须诚实讲。那我们再看。他用了一块，这有点类似就是那种布啊、餐巾的感觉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餐具。它的餐具蛮不一样，它是雾的不锈钢，并不是那种一般都是用亮的不锈钢。然后给的餐具是很多的，非常多。有一双筷子，然后这个是磨酱，就是磨刀，然后再来这个就是刀子，跟一个汤匙，跟2个叉子。兰诺，你需要我吃哪一个啊？你会比较好？你的话，你照你自己要拍的步骤，然后我自己会去抓。好 ，OK。好，那他跟我讲说这个是米其林的餐点，可是我必须跟各位讲，他拿上来的时候，我刚才很不礼貌的问了他说，这个是前菜吗？其实没有，这是主菜。可是因为其实我必须讲，因为这是短程的航线，有这样的餐点已经非常不错。那我点的这个是粤式的啦，那我先吃一下它的肉。这个肉啊，感觉实际上是比较。就是它有点五花的感觉，给各位看一下。五花的感觉。那我沾一点点这个酱，我吃一下这个酱的味道。它的酱就是有点美乃滋，然后有拌一点千岛的味道。所以我沾一下这个，吃给大家看。好，就是老实讲，因为个人的喜好啦，在飞机上当然是吃热的感觉会比较好。可是它这个餐点是冷的所以如果你不喜欢冷的，如果你最近有坐商务舱，我相信它有别的餐点是比较热的。然后接着我把叉子放在旁边，然后他有跟我讲说这个是要搅拌，然后再用面包去沾它，我就吃一下。好，老实讲，因为就它的餐点，我自己觉得就可能我的喜好跟他给的有点不一样。然后他是这样跟我讲的，那我就试试看，沾一口面包，就是沾一口。兰诺被我弄得很丑，有点糟糕。对。没有，你忙，没关系。他在补画面。好，我吃一下它这个面包。我觉得
就是它是粤式的啦，那吃起来真的比较没有那么合我的胃口。我讲实话。然后这个是甜点。好，那我稍微讲一下它餐具啦。其实我不晓得为什么，这是个人嗜好啦。我比较习惯呢，看到餐具是有一体性的，可是星宇这个餐具啊，就可能它本身的设计就比较不是这样的。那不过比较漂亮的是看一下它的这个，我觉得这个还蛮不一样的它的杯垫是这样的，然后有2杯饮料，一杯是他讲的是这一杯是跟着套餐一起来的，然后这杯啊是星宇的特调，他刚好跟我讲名称就什么湛蓝的什么什么很长。好，我先喝一下。我觉得这个饮料跟这个餐点是有搭的，这个你喝起来有点那种热带水果的感觉啦，就是有那种荔枝的味道所以其实跟这个餐点是蛮像的。然后第二个是这个湛蓝，就是星宇特调这个比较烈，稍微烈一点。这个喝起来真的有点那种香氛，有点天宫。我觉得它的基酒应该是Vodka，喝起来感觉是Vodka，那感觉上也还不错。可是记忆点，就如果是星宇特调嘛，长隆有长隆特调，就是记忆点有点小普通。那我们看到它整个餐点蛮用心的，就是它这个搅拌棒上面也都有这个星宇的 logo。好，那最后我吃一下这个甜点，因为其实这份餐点可能我点错了，因为我觉得我当初应该要点中式的。那因为我就是因为它是米其林，我就想说来点点看，来吃看米其林的餐点。最后一个是这个，我觉得甜点很好吃。甜点那个奶酪奶冻，我可以给到9分，9.5都可以，因为它那个西米露跟椰奶的味道很香，然后也不会太硬。那主餐的部分我不好说，我还是不要说好了。主餐的部分我就比较不喜欢。甜点好吃，非常好吃。然后餐具的部分啊，就是餐盘啊，就是有它的风格。那可能因为刚好我点的是粤式，还是这样啊。不过餐具的部分，我个人是很喜欢的。餐具的质感啊是很好的，拿起来。这个应该是跟鼎泰丰同一个代工厂的。看兰诺好辛苦，他真的就是我虽然是来工作啦，那他的工作又比我再更辛苦。我有需要帮忙什么吗？帮忙不用问，比如说我也超吃。好，我刚刚回去经济舱，然后发现我的餐被发完。真的还假的？那你有跟他讲一下？我只能委屈吃商务舱，但是没不要吃一下，吃一下，吃一下。技术型的躲掉。可以。所以你们要吃，你们要做经济舱？我会来做经济舱，对，我想说就来回做不一样的舱的，对啊。不同烧肉很好吃啊？不同烧肉很好吃。可是我讲实话，这看起来就冷冷的，就比较可能，因为这是他主打的米其林餐点，那对，然后粤式的，那可是我觉得口味就。因为它这好像是走东南亚风。对，就每个人都就口味不同。好啦，我就录到这边，这个就是商务舱的餐点。
作就随意就好，就对，那就要做到好。谢谢，不用客气。超棒！跟南诺第一次见面就一起在商务舱吃饭，是个美丽的邂逅。美丽的邂逅。这次就不小心就坐到商务舱。不，很棒。好了，录到这边，各位拜拜。